加入帝玛的？2015年进的帝玛。从2017年底到现在，已经快3年了。2019年4月8号进的帝玛。在我家小区看到了那个，可能是当地的那个招聘广告。想在自己家里扎根，因为之前在深圳嘛，感觉就是没有一个归属感。这个轮毂行业呢，还是比较有发展前景的。哎，对轮毂行业非常有兴趣。想回来自己翻事业。就我刚刚就觉得今天下午我被通知说，因为新冠的原因需要隔离。然后那个时候我在想，公司会不会就是让我直接回家去隔离，然后不要我了？但是实际上公司没有，他们要放弃我，并且后续的话还安排了我们的检查，而且当时我的领导也对我照顾很好。王晓峰，王副总，他为我们员工买了一个私人掏腰包买了一个广场舞的音响，非常好。对，谈新客户的时候，因为我们有时差的问题，所以我们一天晚上有时凌晨3点钟解决了他的问题。回答他问题的同时，成就了这种心情的感觉，辛苦是值得的，坚持也是有回报。真的觉得，拿了这辈子更努力的这一生，真的凌晨3点钟的。刚开始比较艰难的时刻。包括我们跟王总跟李总，就是自己亲自奋战一线的这种亲自经历。这还好是来给我讲课，那一次是我真正的接触到，真正意义上这种销售的这种高端人才。那个时候我真的很庆幸自己是个业务员。无论你有任何的困难，大家同事之间都会伸出要友谊的双手，来一起来帮你全策全力解决问题。这几年我在这里看到了很多的变化。6年当中嘛，量变的那个质量是越来越好。能真正感受到帝玛是在一步一步的发展。有一种以前没有的特点，现在这里面特别特别的体现，增长比较快。在工作过程中，对自己的一不断的历练，然后也让自己的心性得到了修炼。刚进来。第1年的时候就找到了女朋友，点滴的付出有相应的回报。在我工作很累的时候，我时常对自己说一定要坚持。我希望自己以后可以慢慢成长，从1无所知到现在的全是学习。我的能力在帝玛这个平台可以有非常大的飞跃，能有提升。我就希望自己可以越来越棒，然后更难更难。我希望我能跟你说上去，哪怕我只能自己认识很多人的自己。帝玛，我想，所以说我想问帝玛说，你的意见，我来参与，但是我会来为大家做争取。我希望你就是能如约走上上市那一天。然后我们会跟着，到时候我也去老我会跟着公司，有很大很大的如果我们能够发展上新周的话，会在那边成立公司。我想有这个机会去那边，然后欢迎我希望帝玛以后发展越来越好，蒸蒸日上。希望在帝玛越做越好，越做越强。我们的企业也非常有信心，就是效应是越来越正，我对我们帝玛将来上市是越来越期，希望大家都能够。